各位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大千。今天呢，为大家带来5款生产力小工具，它们涵盖了视频压缩、PDF 编辑，或者说是一些设计方面的小工具。然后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开始今天的一个视频分享。首先，第一个呢，是我想和大家介绍的一个非常强力的视频压缩软件。当然，它最大的卖点就是它是100%免费的，并且呢，所有的数据呢都是在本地处理，支持 GPU 加速等等等等。并且呢，这个工具它对于视频压缩的效率是比较极致的。比如说，你可以在这里选择要自定义的大小。也就是说，你选择要输出到多大的这么一个程度，甚至呢，你还可以自定义大小。我这里呢，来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分享。比如说，我们就拿我上一期的视频输出文件来举例。这里点击打开，然后压缩效率呢，我们这里选择100兆左右的大文件。这里呢，选择精确大小模式，然后不要移除音频。它预计呢会输出成100兆，也就是说可能会节省77%的这么一个空间。我们点击开始压缩，然后它这边会跑一下这个首次压缩的一个引擎，我们先等待一下。然后中间这个压缩的时间呢，我就给大家先剪掉，我们看一下最后的结果。好的，我们看到这边已经压缩完毕了，它的压缩效率大概是78%，也就是从我原先的400来兆到95兆左右。而且这个压缩效率还不是最恐怖的，你可以在压缩之初呢，就在输出效率这边选择更小的一些压缩输出类型，这样的话它的压缩效率会更加恐怖。好的，然后这就是我想和大家介绍的一个视频压缩工具。并且大家要记住，它最重要的是，它会将你的所有视频呢都保留在本地设备，所以的话，它的隐私保护性是非常高的。接下来我们去到下一个网站，然后第二款小工具是一个 App Store 的比价工具，它的主要作用呢就是对比同一款软件在 App Store 的各区的价格，还有它的内购项目。我们这里也是给大家做一个演示啊，方便大家以后去寻找最适合自己的一个区域，然后可以省一点点钱。我们比如说这里选择他推荐的 GPT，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呢就选择第一个 ChatGPT 官方的，可以看到它的软件本体呢在各个主要的大区呢都是免费的。我们看一下它的 Plus，然后如果是以人民币来计价的话，土耳其区是最低的。当然呢，尼日利亚区现在有一点点高了哈。以前的话，大家都是尼日利亚的人，现在呢，大家可以做土耳其人啊。土耳其区是最低的，它这就是一个简单的一个比价网站。我们也可以查看分地区详情，比如说，它的一个印度啊，它的比如说不同的套餐类型，比如说 Go 啊或 Plus 之类的，换算成人民币大概是多少钱？大家如果方便的话，可以去注册相应地区的 App Store ID，然后来去特定区来购买，这样可以省一点点钱。我们再给大家做一个演示，比如说我们就 Cloud 吧，Cloud，然后看一下软件本体呢，在各个区都是免费的。如果是月付的话，如果是 Cloud 的话，月付尼日利亚又是最低的，它一个月大概是75元人民币。然后巴西啊，或者说台湾地区啊，他们都是更高的，一个月都要100多啊。大家可以选择一个适合自己的区域，然后来进行购买。这样一方面你是官方充值通道，不用担心后续的分号风险；另一方面，你也可以选择一个比较实惠的价格。好的，下一个小工具叫 PDF Craft。它是一个专业的 PDF 工具，并且呢，它是一个完全本地处理的一个 PDF 小工具、小网站。所以的话呢，大家不用去担心一些敏感的信息啊，去上传到一些网站上。比如说像 WPS 的话，它会把你的一些文件会自动上传到它的一个网站嘛，这样对于一些有隐私方面担心的人，可能不会很放心。并且 WPS 它大部分的 PDF 编辑工具还是要开会员的，像这个的话，它一方面满足了私密的要求，另一方面它是完全免费的啊。这里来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示范。比如说我们这里选择
上传一个 PDF 文件之后，选择打开。然后呢，它其实拆分模式也是特别多样的，比如说你可以选择按书签来拆分，或者按页面范围来提取等等，甚至可以按既有页来拆分。它的可选项是比一些大家比较知名的收费的 PDF 编辑软件还是要多的。比如说我们这里可以选择特定的页面，然后来给它进行拆分。对，可以看到拆分出两个结果，处理速度是非常快，并且呢，这个网站它对于 PDF 的编辑是非常非常全面的，不断可以 OCR，或者说可以交替合并、提取页面等等，并且呢，这个小工具它还有一个特别强的点，就是它的工作流模式。比如说我们这里可以选择一个工作流，比如说就合并和压缩，就选择我们刚才拆分出两个 PDF，然后给它打开，下面它会先将这两个 PDF 合并，然后再次进行压缩。我们选择执行，可以看到它这边已经开始进行压缩，速度是非常快的。所以的话呢，它这个整个工作流做的还是非常完善的。以上呢就是和大家分享一个 PDF 编辑工具，最重要的就是100%私密，并且是完全免费，大家可以不用再去开会员，去用一些比较热门的或者说比较主流那种 PDF 编辑工具了，在我看来是没有多大必要的哈。然后我们进到下一个小工具。下一个呢是一个比较有意思的网站，叫花块图，免费的花型设计。它主要呢是一个在线的花纹或者花型的图案生成工具，它主要适用于印花设计啊，或者说面料纹样或者瓷砖图案等等等等。你可以选择它原本提供的一些文案进行设计，比如说我们这里选择这个国画青绿，然后我们可以选择特定一个角，或者说是给它拉大一点。然后呢，它会有各种各样的花纹嘛，你可以选择针对花纹呢再进行相应的预设，比如说采用菱形啊或者六边形，或者说是平铺方格这种。如果你觉得满意的话，我们这里就可以选择下载选择下载。当然呢，如果你也可以选择自定义的文件，比如说我们这里选择我这里一个本地文件，点击打开可以看到它这边呢也是会有一些比较有意思的花纹你同样也可以选择它花纹的样式对，三角拼接或者四角花纹等等等等，选择你满意的花纹样式，然后选择下载图片。最后一个想和大家分享的工具呢，是一个在线的免费拼图工具，它支持的拼图形式是非常非常多样的，包括网格长图以及照片墙的形式，并且呢，它是一个完全免费、绝对隐私、无需登录注册、高清无水印下载的这么一个网站，它的核心优势还是非常非常突出的。我们这里呢，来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演示比如说我们点立即免费使用，然后就进入到它的一个拼图页面。但大家可以选择上传图片我们这里就选择我之前准备好的图片，点击3个图片都给它上传，可以看到它可以针对你的图片呢进行相应的拼图。我们可以选择图片的间距，可以选择圆角或者说是锐角等等等等，也可以选择外边框。对，然后呢，你还可以根据你的不同的手机型号呢，选择一些它拼图的格式。当然，电脑端也是笔记本主流或2K MacBook Pro 等等等等。最重要的是，它可以针对你的背景也进行相应的设置。比如说，我们可以选择透明背景，或者说我们可以选择它预设的一些背景。然后也可以启用水印，比如说我之前的水印就有大千效率星球，水印的颜色等等等等，它自定义的程度还是非常高的，包括水印的密度或右下或铺满怎么样，水印间距等等的，它设计的还是非常非常完善的。当然，这是它最简单的一个拼图功能，你也可以选择2张图，或者说1张图、3张图等等等等。你也可以呢选择更多的图，我这里呢就不给大家做演示。当然还有照片墙的功能，你可以将这些照片墙就都摆满你自己想要的照片，你可以选择上传你的图片即可，当然也可以重复填充长图或者说是海报等等等等，并且它这些海报都是免费可以应用的都是免费可以应用的。这里你可以进行相应的设计，所以这个网站还是非常非常好用的一个在线的拼图软件。最重要的就是它可以也方便下载，也没有限速之类的，并且呢免费也没有广告，也无需注册，就是一个纯粹的生产力小工具。
以上就是我想和大家分享的5款生产力小工具，希望能够帮助到大家。我是大千，我每周都会更新1期到2期，生产力软件有关的视频，包括小工具介绍或者说是软件教程之类的，希望大家能够多多关注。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有用的话，也希望分享给你身边的人，这会对他们和我都有一些小小的帮助。然后我们下期再见啦。